屏幕前的各位朋友，大家好，今天是美国西部太平洋时间2月23号星期天。今天继续跟大家分享一下上一期视频说的这个钓鱼交易法这个交易系统。然后这里先回答一下这个一个外汇的这个学徒的一些问题。他就说走出这个形状的图形，让我解说一下从哪里开始做多，哪里做空。他说他没看懂，他说钓鱼的技巧在哪里？好，这里用这个3根均线跟大家一一解说。比如说从这个地方，这是18日线，这是180，这是1800。如果用这根均线操作 ，K 线突破均线前期的这个高点，然后 K 线在均线之上这个地方做多，这个附近止损就放在这里，然后多单的话，这里入场上涨一波，然后这里转为下跌，这里空单，这里多单平仓转为空单，然后现在空单继续持有就可以了。这是以18日线来操作，然后如果以这个180线操作，大家看这里是180，做多的话，在这个地方也是突破所谓前期的这个平台，然后转为多单，然后止损的话放到这里可以往上提，然后多单继续持有就可以了。就是如果以这根线1800线做多的话，多单继续持有就可以了。然后视频里他说第二个问题是视频里面图是3条线，比如说这个3条线，然后我教他的话是只有一个180线，180线的话就是一个基础，先打好基础，然后再教大家设置后面的。这是回第二个问题。然后他说这个鱼竿的选择是自己想要做的货币对，对，这个是对的。包括你做的交易的这个品种，比如说这是外汇，然后原油、黄金，然后就是美股啊什么，大家自己去选择。他说两个鱼钩是什么？鱼钩的话也代表，比如说你根鱼线上可以上1个钩、2个钩、3个钩，鱼钩代表的就是你自己选择的这个杠杆的大小，你可以自己选择这个比例。然后鱼钩多少也是这个意思。然后他说余额是止损设置的大小，对，没错。你比如说你看自己做每一根这个均线，每一个级别，你用的止损的大小是不一样的，也就是说你自己这个余额的可以大可以小，自己去选择。你想钓多大鱼，你想多放点余额，还是少放一点。然后他说鱼线就是图形的3条线，没错，这个就是核心的关键了。然后他说欧美要出场嘛，如果按5分钟做欧美，现在不出场，继续持有就 OK 了。好，今天继续接着那个昨天的给大家分享这个钓鱼交易法，这个心态篇，关于交易的心态。心态的话就是，包括你如果是钓鱼，钓鱼是需要什么心态？需要耐心，需要静心的来等待鱼上钩。如果没有鱼咬饵的时候，你是不是能耐得住寂寞？如果放到这个交易市场的话，比如说就是你的持有了，就耐心的，比如说这里一波下跌，你能不能一直持有，拿到最后，然后在这里突破了以后，空单平仓出场，然后多单入场，包括在这个位置，这里又下来了，你是不是能拿得住，继续持有多单？这就是关于这个交易的这个心态，因为每个人交易者初期的话都是一个这个。开始都是贪婪、恐惧、患得患失，然后大家要避免这些人性的弱点。所以说交易的话就是反人性的，所以慢慢的需要时间的磨砺。好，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感谢大家收看。新来的朋友可以点击这个订阅收看最新的视频，喜欢的朋友可以点个赞。感谢大家收看，下期再见。